目前正即个时阵，工程所在是林德交流道附近的万代桥，即嘛是西雅溪的即个整体工程当中上重要嘛是上侪钱，阁是上艰难的工程。市政府提上个来协同着多位议员到场来视察，同时听出着工程干部，并且指示讲工程要如期如期来完成。那预计到明年啊，113年6月30日，这个万代桥改建完成，三叶溪的整治也大部分大体完成。这样子的话，对于仁德地区还有仁德工业区啊，淹水的几率啊就大大的降低，可以有效的啊这个保护居民的生命财产安全，也可以让我们仁德交流道的交通不会再受阻。也希望说这个工程顺利，赶快如期如职完工。位在林德甲东区交界，而且一般二线顶头的万代桥，横跨着三亚溪顶头，各有国道一号高架桥，时间的空间是相当的限制。工程的指标经过五处流标，较为顺利的完成发包，而工程采着无漏墩的设计，一口气增加了65.4%的墩面。完工了，将会当有效改善这路段的这排水问题，降低着这水引水风险。但因为牵涉到高速公路的这个哈、整个通行不能中断，然后万代溪桥的改建哈也是难度很高，所以说我们一直延续下来哈啊，一直追加工程经费，现在终于已经啊陆陆续续开始做，而且把很多重要的一些阻隔物都拿掉了。伊干部表示，三亚溪万代桥改建是由着中央水利署经费补助，改建了即个长度、即个跨度是22米，变成12.3米。伊即个桥宽有27.4米，原本的河道加深着1.5公尺，同时无落墩的设计会当减少着阻碍，降低着水位，会当有效提升着防洪标准。伊工程有计伫明年6月底当来完工，到时咱把双向将会当同时通车，除了是疏解着交通问题之外，卖当改善当地这水淹水的问题。南天新闻台社林德采访报道。